OK，其背景不太亮。五十，安安，这完全没声音，电脑呈现超级 lag 状态，96%我是怎就样？回来，没有你可真寂寞呀。可以。竞技场，应该有声音吧？有，很好。看有什么任务要接，看来是盗贼啊，德鲁伊或是盗贼。玩个德鲁伊吧，很久没你玩发现了。我是正确的。五胜，啊，我目标是五胜。安安娜 Xbox 吧，投弹手，铁安，有树就是福。潜水龟吗？潜水龟，铁安二号，我好久没有选到两张铁安了，好久好久了。鬼灵骑士，沉默，或是龙人巫师，龙人巫师，狗狗。有必要选一点野兽，这两张都是野兽，因为我们可能会有那个大怪，不是，可能会有德鲁伊之牙，然后渗透者，野兽，兼小手下，大剑士，心之力也是野兽，投弹手应该愤怒吧，愤怒可以抽牌兼。接场，是非手下，觉得愤怒比较实在。精灵龙，是非手下，神经应该是不能不选，应该不是，也不是不能不选，说太好了，炼金或是光明路者，炼金吧，其实可以考虑选光明路者，因为我们五费没有东西。玩一只手，狼人，不知道会不会缺嘲讽。一二三四五，是可以继续选两份啊，选个日怒吧。铁安三号，啊，德鲁伊之牙，野兽或是抽牌。现在野兽数量是一、二、三，我一定会忘记这只是野兽，我一定会忘记这只是野兽。四只野兽，剩下八张牌。Well met. 我们抽牌有很大的问题啊。Niner。谢谢你的 follow，我们抽牌会有很大问题，所以我觉得选教派是比较正确。现在没有一个很有效的抽牌方式，理性应急吧。我们没有什么机械 combo，可是熊小熊丁比科学家好，因为完全没有秘密。你需要五费吗？好像也还好。两份要爆出来，着地吗？
一二三四五六七，三岁、四岁，一二三四五，一二三四五，不对，一二三四，所以五岁四张，四岁五张，三岁只有两张，炸弹客。理论上有一个有炸弹客牌子会比较好。抽牌，找地。可是又没有六费，各种尴尬。想想看，现在到底会比较怕什么？一直结场的法师吗？还是有 AOE 的法师呢？如果手牌不顺的话，两者都怕。假设我都抽到一点的话，感觉还是比较怕 AOE 啊，所以我应该选找地，因为其实小白就是会被烈焰打爆的牌还蛮多的，这张是不会被烈焰烧爆的牌。再选张野兽吗？好，回击一张，回击两张。进这两张辉击有点太关键了。OK，辉击连发啊，不可思议啊！完全没有法伤啊，完全不觉得我会有辉击啊。淤泥喷喷，OK。所以野兽的数量是，野性之力，恐狼，然后这个四张。五张，五张吗？为什么应该是六张啊？一二三四五，好吧，是五张没有很多。我想看哦。找地游行者可以跟教派搭配啊，所以我觉得选招地还好。鬼怪游行者，然后恐狼也可以跟鬼怪游行者搭配，都是游行者，招地跟鬼怪有点差太多了吧？生态影响一切。可以，两个灰级，三个铁鞍，三个铁鞍一般人应该受不了。只是对手通常不是一般人。就铁腕之外，我也没有其他大怪了。不，三个铁腕总该抽到一张铁腕吧？不过战争古树应该会比铁腕好啊。平心而论，铁腕有时候换两个四费手下或两个五费手下就 GG 了。双眼将也是少中 可是战争古树就可以，可能可以换到三个。我会以荣耀作战，我必须保护大志。这张要留，所以问题是要不要留鬼灵？应该是不要。灰级最好留一张，因为灰级可遇不可求，这是我的经验。哦，马上遇到第二张灰级，对，我等一下还有野性印记。这把钱币喷掉，其实搞不好很糟糕。圣盾，
想看哦，所以说，骨灰英雄容易吃掉这两只。对啊。这样稍微弹性的做法，假设他，这应该一定会跟我换，不过这样感觉我们也没有用钱币打出什么优势，像他这里出一个四点生命的无肺手下，准备好了，长官。为什么？感觉没有犯错啊。这有很明显不能，感觉不能赌二分之一啊。然后也不能挥击，出镜龙的话没有办法给他上盾，所以我可能出他，然后下一次印记在他身上，这样也是稍微亏啊。嘲讽雪人。或是没有圣盾的日清，给我一个好的回击，这是什么鬼？谦恭吗？谦恭哎。对，所以这个是光荣牺牲之类炸弹快递完工了。忏悔。我犯错了。可以？我以为是光荣牺牲之类，不是，不是，我以为是报复之类。这么笃定我没有，OK，这样就怒挥喽。他没有拍啊，先下这个，多坦四 D 可能会出事。应该要铺场，铺场吧？怎么了？我犯错了，有事吗？我是应该把粉砖开起来，有一堆人敲我。我是觉得应该不会啊，因为我今天泼在粉砖上面也没发生什么事。看 PET 的流量有没有改变是什么事情？看起来是没有，没什么事。真银、铁鞍、赞。这一副嘲讽很多，今天没蛇肾不要水了，为什么？明天要上班啊，你别闹啊！
哇哦！我犯错了。十八，这边是多少？这边是十二、十三、十七。不对，我要这个水晶够吗？够。我犯错了。够。这样加起来是，OK。手机盘继续拼，OK。所以看得出来疯狂练金是还不错啦。要加好友吗？你可以加啊，下面都有那个。你应该是最后一个名额，如果你要加的话，我已经99位了。我睡着了。你怎么睡着？你躺在床上一动也不动就会睡着啊？可能是人的天性。原因想跟朋友玩英霸，这是你自找的。我必须保护大。不是，就周六去玩英霸，结果我他们都有事，也不是都了，只有一个有空而已。法师灰级就不一定好用了。日怒，英霸好队友，怎么你要跟我一起周六去探险吗？要吗？要吗？愤怒要留，日怒要留。问题是灰级要不要留？不要好了，我可能需要 T3 的一个手下。那灰级。哦天哪，提案有点太早了。话说我英霸账号跟这个账号不是同一个账号，所以你们要查我，我是要打联赛，对啊，那个是什么？就爆好玩的啦。我们大概也只能练习一天而已。他有钱币啊，所以是这最少是一个二三。OK， 不过这只应该迟早会吃那个，他如果法术的话，迟早会吃这个法术，所以我宁愿他先把法术吃掉。且看到金龙就直接愤怒下去，感觉有点亏。他。为什么没有用钱币？然后他刚直接用钱币让他金龙变成一个33的，其实还 OK 吧。我最近刚打联赛爬到40哦，好 OK 啊。如果你觉得对吧、啊、，OK 的。我现在在35啊，不过我没有怎么在爬。应该没有第二个火球吧？虽然通常这样讲，他就有第二个火球出来。完工了。而且40到50是不会掉阶的，对吧？40之后才会掉阶。哇哦！你在说笑、啊？我闻到鲜血的味道。3、4、12，好，我们还这样还缺一个人，太快了，
你要睡觉，你要起床。开个灯。虾米变羊。救吗？想剩九滴哦。手杀。可能有烈焰。这样这种打法。无法治愈。欸，怎么还是99位？哦，100位，这是满的，满好友啊。剩五张，很拼啊，这个家伙。他有火球我就输了，基本上。嘲讽。OK。野性印记，野性印记感觉不够可靠。所以应该是一定要吓他。画面右边都是黑的。哎，真的？为什么会这样？等一下哦，这个吧 ，OK。哎，抱歉啊，我一直没有看到画面右边。嗯，这样怎么办？这样会不会很简单的烈焰干掉呢？好像不会。中间有火球，全插。一个火球，一个羊，啊！来游戏，来游戏是你，他每场牌每张牌都超关键的，因为他有那个有圣盾的嘲讽，所以导致我两个手下都要才能换掉，两个攻击才能换掉那个嘲讽，然后就换不掉那个该死的憨机械。烂游戏。哦，老天呐！给我个死费嘛，这么难吗？死费。所以说，梦想是哦，点我脸，哦，点我脸吧。感觉会被解掉。我闻到腥味。他现在就点这个13的话，就会那个。明天几点要打啊？你今天晚上有空吗？11点之后。是很强人所难。1234。
我想我可以抽三张，或是我钱币投蛋手，钱币投蛋手好啊。想什么 AOE 会把我打爆了吗？感觉还好。魔爆、喔！今天就要，对啊，多练习一天不好吗？就打个一两场吧，看看。我应该要用另一个账号加你啊。看一下，让我想想，哈喽，考吧。他用诶，竟然是这个寒冰剑，打我脸！加入或死亡，或死亡后加入。这里是副景象。背手枪，一二三四五六七八张。这是应该让我一直前行。可他如果点掉，我也可以抽一张牌。决定不点掉，没有野兽。现在手上一张野兽都没有，这应该要全换。手上牌有一二三四五六七八，是这两张都我可以少抽一张没有关系吧？他真的就这样让我抽了四张。这个好啊，这样比较防烈焰，还好，只是这只一点伤害就可以带走，然后法力也没有完全用光，啊，可以赢吗？一直打我脸呢。感觉就他妈是有烈焰哦！这法师是立于不败之地啊！就不能不铺场啊？那场都铺的这么嚣张了。哦，是这个。这什么鬼？黑铁。OP OP。他只用火球直接点就好。
回击，回击来击是不错，可以回这只，然后用这个撞这个。体验感觉就变成羊了，杀了我吧！这怎么玩啊？就镜像，试试我的含笑半步钉啦！也不是镜像，无非是试试，处理都觉得不好意思啊。所以现在有火球就会输。这是亚夫啊，两个愤怒跟两个灰烬，然后还有一个 buff， 就没了吧？除此之外都是手下。然后也没有跑个烈焰。可以，该铁安上场了。去吧，铁安，你会变成青蛙的，你做到，铁安，你八成就是青蛙啦，不是羊？没有吗？三张啊，沉默是吧？德鲁伊啊，德鲁伊为什么被我评为很烂职业呢？就是因为这个原因啊，难玩呐、啊！那秘密还是不知道什么。看一下任务。法术大师，为什么法师的牌总是这么奇呀、啊？因为他们强牌都是普卡。你不是说关灯你就会起床？嘉华，你不是说关灯你就会起床？怎么还在躺？那我开灯。你这是翻身，不是起床。我们留个三费，免遭受天谴。可以。现在是手握顺面，还是同花？嗯，中立算同花吗？可能一方面也是我没有选到德鲁伊系列，很多德鲁伊系列的牌，只有选到一张德鲁伊之牙，因为觉得德鲁伊之牙还是德鲁伊系列里面最烂的牌。嗯，这张可以杀图腾。哦，还有一个叫猎豹那个法术。
野性之力。哦，赞！你也是烂牌组合吗？做人不贪心。怒防 TC， 对面非常诡异，一直在翻图腾啊，超诡异的。他翻了三人的图腾吧 ，T 二、T 三、T 四，通通翻图腾。也、欸、没有，他有 T 三有下一个四四，然后也知道那个四四会换我四三。试试我的含笑半步钉吗？誓死不给 TC， 就是不给你 TC， 怎样？咬我啊！就是不给你 TC。你好，你等怒风。这是什么？闪电剑，大力正气。搞不好更好选择，上下这个应该比较好。不过这样的缺点是会被闪电风暴解掉所有东西，然后掉出两个小蜘蛛。抽两张而已啊。哇，对面牌真的是真的烂，真的很烂，不是假的，是真的，真的很烂呐、啊。真的烂，七张牌，然后这七张牌都不做事。先组织魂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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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先组织魂。他有传说哎、欸，我也有可能就只是一个新手而已啊，感觉是新手可能性比较大。然后选了一些安排，虐待，还好啦。他很执着哎，几乎都会下图腾。我是不知道他要赌什么，他可能想要赌闪电风暴吗？那看起来也不像是有，哦，应该是新手啊。真的都是没有用的牌。说实在，这应该是第一次我在经营场面看到一个二五的图腾啊。玩的不错。不会啊，玩的不错啊。我将会烧牌啊！可恶，竟然不会烧牌。
没办法。欸，我可以强制烧牌。这样会抽一张，然后这样撞进去就会烧一张牌。冲！欸，没有。啊，算了。好像少 BM 了一点。玩的不错。对面是新手，感谢新手。啊，新手打到两胜吗？我们来看看。没有火焰素杀吗？他选了，他可能也有可能他是一个资深的竞技场玩家，然后他每一手都挑最烂的牌，这也是有可能。嗯，想试试看到底会发生什么事。马法里恩对上乌瑟，我知道有实况组干过这种事。我必须保护大队。这张可以限制圣骑翻一页，又是不是顺面，折折折，所以是两费鬼怪如行 T 三，看来要用钱币出四费手下，所以现在会感觉狼人其实算有点多余了。我有钱币呀！我的工作无比重要，别逮我 ！Fuck！ 我被真，我被奉献打爆啊！我被奉献打爆啊！奉献的话，这个装进来就好了。不对，他要先撞再奉献，先奉献的话，这个会变成五。先奉献，如果他这两个分别撞进来的话，我的灰级就变得很好。他可能会降级啊。看他到底想干嘛？嗯哼，还是先解掉，可以抽两张或是灰机，抽两张吧。加入或死亡，我等你加入。完工了。值得注意是这样子，我会少他一个两费手下，所以基本上他现在是有长优的。然后我有的优势是手牌上的优势，对，甚至有长优其实不是一件好事。可是这应该是对我来说最有利的做法，所以那是报复。前来报道，是报复。暴富就暴富吧，有可能是光荣牺牲呢、啊。光荣牺牲，这样还蛮亏的。问题是，如果我不撞掉的话，我就等于说要下一轮才能撞掉那个光荣牺牲。然后我现在是要想办法用手牌优势来换场面上的优势。天哪！想让灰级变好了，我不会。哇，太残忍了！前来报道。
雕仙灰这只，因为如果说这个灰出来是一个两费的嘲讽的话，就有点哀伤。完工了，我粘，哇，这张不好，这张不好，这样他转过来就已经三攻了。这张不好，哇，天哪、啊，什么鬼啊？告诉我需要第二个灰级的意思，了解，第二个灰级，赶快来，十八分之一。这不是灰级。出这张有点亏啊。亏就亏吧，降日四的十一哦，圣巴迪啊！天哪、啊，这游戏到底怎么玩啊？我参不透啊！我参不透啊！这个游戏到底怎么玩啊？无法参透。要打脸哦！没有，还是跟我换。前来报道。一二三，信音机。一二三。游戏已经节奏太快了吗？以胜出场喽，各位！懒懒的德鲁伊，德鲁伊现在状况应该是逢德鲁伊必选，然后逢树必选状况，应该啊。然后灰级一定要选，大家都知道。第一，手上到底握什么东西啊？超诡异！前来报道，多少啊？八。他如果有任何可以 buff 这只的话，我就会输。啊，老天啊！为什么会有龙的 combo 啊？他现在应该是不要撞进来吧。要怎么赢啊？到底要怎么赢？德鲁伊之牙，有野兽。蛇，一定是蛇。我闻到鲜血的味道。三加三加一十七。这样我可以选到底要换哪一只，三公的手下。理论上他现在要这样撞进来，这样可以打我脸。启动中，传送门准备完成。需要第二张灰级，来吧，第二张灰级。这是什么？
土方吗？扎恩克。嗯。是他有尊银。吉尔龙。圣光会护佑我。灰烬。灰吉尔龙这个撞进去。111这个113。灰这只应该是绝对的。所以说这个。我会英勇战斗。5D 来个狼人，这样比较好控制他的英雄能力，因为我应该要用英雄能力来回血，不能用英雄能力来对抗他的英雄能力。这样是把我受的伤降到最低。前来报道。不过他们两个打的人应该可以交换。3D。所以这个撞 ，OK， 狗狗，真感性。真感性，将要赢了。果然是得靠灰吉啊，而且灰吉只有打圣骑有用而已，其他职业都没什么用，因为他英雄能力是可以被灰掉，其他职业英雄能力还灰不掉。特种囧，21，场面上伤害是9、10、19，真尴尬。对吧？9、10、19，对。我会英勇战斗。换喽。他还是扣一张牌。我现在可以扣金银龙来防 TC 哦。TC 的几率还蛮小的。被奉献的话，我是不会输的。TC 他也要踢到这张，不过这样对他来说还是四分之一的，不会死啊。OK， 老天啊，我就知道你这个想搞鬼。可他这样也应该要先用圣光成绩来抽牌啊，假如他要抽的是真银的话，有够难玩的，还是三圣啊，不过你可以感觉出来已经到极限了，除非我能够再抽的更好一点之类的，然后不要遇到法师，因为法师。处于铁案，法师或者牧师处于铁案都太有效率了。那我这大牌这一副里面只有三张铁案是我大牌，所以我只能出铁案。我没有什么有嘲讽伊瑟拉之类的，可以帮我挡一下，因为现在也没有嘲讽伊瑟拉这种东西，就没有一些六费或是七费啊。有些六费，比如说日行，就是不错的坦对牧师。很极限，新手很多，老手也很多。这样其实是比较健康的游戏生态啊。
理论上这样会让进场比较好打。可是我觉得大家应该要把那个 Heart Arena 发扬光大，把它介绍给你所有的新进炉石的朋友吧，他们可以用那个选牌，这样我们在比较高胜的话，可能还可以看到一些有神牌的新手玩家。对面是这个图腾憨仔，图腾憨仔搞不好我们也可以打赢啊。所以灰吉就没有那么给力，因为灰吉挥不死图腾。他有三个图腾的话，灰吉就很难清啊。完工了。不过那也是他要翻图腾。这人我好像看过 ，low 啊。他们是我朋友吧？不是。图腾，曹操图腾，曹操的，这是图腾杀手啊。所以比如说有一个火蛇之类，他一出场就可以马上杀一个火蛇，等于说就是一个火人术，内建火人术的那个英雄能力。除非他火蛇有被 buff 到。跳四飞手下还是很正常的看起来他牌也没有很好啊，因为假设有闪电剑或是石化武器的话，就会直接把这个解掉，然后你如果一开始有闪电剑或是石化武器也都会留，甚至有轰雷肯定也会想要把这只解掉，因为这高攻血少。哇，又是一个一直翻图腾的萨满啊！老天又继续给我机会了吗？这只一定要清，这只超恐怖。想想看，他不觉得这一轮很弱势吗？想偏向于留这一张，我应该把这个愤怒掉，然后可以抽牌吗？不应该不行，就直接把这愤怒掉就好了，防一下 TC 啊。手上有握着八点突发，这不是每个德鲁伊都可以握的。所以这一手就很明显顺很多，这一次啊，就比较顺。为什么第五轮没五费出，第六轮只能出一个四费之类奇怪的事情？像无面这一只，德鲁伊之牙，太开心啊！我觉得有康我就直接康出去了，嗯。你说呢？我觉得就扛出去吧，这样会怕 TC 啊。这只要先出，因为这两只不是野兽。如行者到底是什么种族啊？是野兽种族吗？可是这也是如行者啊。哎，它命名方式是依照魔兽世界里面的命名方式，就那时候我中文怎么翻它，现在就怎么翻，也是有可能。这什么鬼？鬼啦！这个。这样应该很赚的。
没有闪电剑，各位，这就是一个没有闪电剑萨满。没有闪电剑，也没有石化武器啊，悲剧啊！连用手牌换长右都做不到。对吧？告诉世人，你到底握了什么牌，让你这么痛苦？你再不讲，就没有机会了。火力图腾，还有呢？该不会也选图腾之力吧？哦，熔岩正极，熔岩正极应该算还好。八点。扣四而已。其实两个灰级直接砸脸上，好像可以打负比较多生命啊。死神，我不要遇到法师，不要遇到法师。萨满和珍娜和战士的三角恋情，什么鬼？是一个顺面，看起来鬼怪如行者还做蛮多事的。我是输给一个法师跟一个什么来着？我赢了一个汉萨曼，还有个圣骑吧。一手中立牌啊，卖差了。不，鬼影缠绕，死影缠绕，这样应该出他吧。他理论上会撞进这只，或者是他撞这只，然后再死缠，或者是黑暗炸弹。哦，没有撞进来，这选择很有趣。OK， 我的野兽 ，yes so。Yes, so. 哇，黑暗炸弹连发。你为什么不清野兽呢？他更觉得清这个很。很浪费攻击点。而且他一清的话，又会跳两个小东西出来。我可以理解，嗯。知道为什么德鲁伊之牙是现在竞技场德鲁伊的这个救命仙丹了吗？因为你第五轮可以出一个七七，太强了、啊。再出一张帕 TC。我这应该是要出。
请不要 TC 我，拜托。Please no TC。哦，没有 TC。对面也在铺场。所以是狗狗上场的时候了。其实我这个也可以上场。这样好赚哦。这样赚到不行。谁比较容易倒？好转呀！简直赚翻啦！等一下，我是不是会赢啊？这只不用接，两点攻击，三攻不会不会赢，而且这边会少一攻，所以是减三加一，减三加一，所以是变剩三滴。然后手他手上会有怪 ，OK。OK， 五胜，这副还不错嘛，好顺，只有野兽不会骗人。看到对面是猎人，我就害怕，我好害怕啊！电镀机械小熊，不过这一副嘲讽很多了，主要是治疗我只能靠英雄能力，然后英雄能力的效益有点低。这应该是下两费手下，加攻击力还是要加生命，加生命的话，他用渲染没有办法直接打穿，加生命吧。那大部分的。有很多猎人有常常会有这种东西，英雄能力当真有炫刃，炫刃是他现在可以拿最好一张牌，几乎啊。我想想，或者快射，快射就还好，快射一张换一张。就第三轮也不知道干嘛，铅笔、鹰角弓，可以。他如果撞到这只的话，就可以愤怒掉。这样还是可以愤怒，只不抽牌。你可以抽牌，然后怒弹无敌，感觉不是个好主意。可是，假设我不抽牌的话，我可以下一个炼金啊。纯粹帮我弹两点，所以这两个选择之间就差了七点生命。
七点生命。他说打保守就好啊。问题是他理论上会有大怪吗？我真的要打的当作他没有大怪来打吗？还是我这里就上盾？是他真的有炫刃火箭筒，他牌不错。先下这只的话，他的战吼就没有意义了。这个战吼主要是留着解一些，高生命的手下，低攻高生命。师父土狼，变态。师父土狼感觉是要放狗啊，变态。放一只他就变十三了，变态。我想想，你是变态。屁欸，这也太多 combo 了吧，又是 combo 又有放狗 combo， 或者是这就是，这有可能就只是那个给他的智王者给他，还是有可能。生死一瞬间，就看这一把，有放狗我就输，没有放狗多重 也很糟糕，只会活着。鬼啊！真怒灰啊！怒灰！好消息是猎人的生命比我低啊，可猎人的生命其实不大重要吧？我需要神抽一个野兽，神抽一个两费野兽，行。两费野兽，来两费野兽，两费野兽，这不是野兽。还可以吧？所以刚那只十幅图王是他之王拿到的，没有策略成。The fuck！ 我解掉啊！我解得掉啊！六九变九六，What the fuck！ 二加三，所以这就是他做事的时候。把这解掉是不是就赢了？如果是的话，我就应该马上把它解掉。这五三对吧、啊？这两个五，现在加这个刚刚好。这是加攻击一而已。难玩的游戏啊！一瞬间失去优势，也可以下，也可以下这只。监视暴风城的力量。Fuck！
果然有大怪，果然有大怪！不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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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啊，赢不了啊！赢不了，赢不了，赢不了！太多大怪了，两张多重，俺投降，行了吧？OK， 还好啦，我原先就只求这一副武圣而已。其实我觉得没有算特别烂啊，这一副没有特别烂，就是两张灰级三个铁案已经算不错了。通常可能选一选最后一棵树都没有。不过这一副我只有一张德鲁伊而已，而且还是德鲁伊之牙，不是火焰德鲁伊，或是德鲁伊之爪，不对，利爪德鲁伊。嗯，三个德鲁伊都是普卡，其实我觉得德鲁伊需要更多的那个，需要咆哮的，可咆哮。咆哮也有点难用，比较好用还是自然之力啊？进一场，火山树人，这都有稀有度啊，这个超级难选的。看一下合成模式。斩灵古树也很久没看到，三个德鲁伊，德鲁利爪德鲁伊，尖牙德鲁伊，然后还有火焰德鲁伊，比较强的德鲁伊手下，圣影看管者也几乎看不到，圣影看管者也是超强，因为他通常一出场可以解一个两费手下，所以你第三人用钱币出的话。很强，然后沉默有时候也很好用，好用的牌。可是你可以看到很多 GVG 加的牌都不大好用，像这个马洛尼，然后这张也是，就感觉是一个正常的六费手下，大概像个有点像石拳，不会会喷。不是会喷备用零件给你的十圈，可是六七变七六的话，会被那个会把王牌猎人干掉，而且生命力变少不是好事。像这只会被两个三二两费手下干掉，得那个十圈就不会了。还有什么？这张倒是还可以，这张是GVG加的。嗯，可是也是很难用啊。不过现在基本上很多很强的德鲁伊牌组进一场都要靠德鲁伊之牙的 combo 来打。主要是看如果有很多尖牙跟利爪可能会好打嘛。可是如果你唯一的野兽是利爪的话，你尖牙德鲁伊也会很难出，因为他遇到法师通常会很快被处理掉。一颗火球啊，或什么的，火球还是太强了。可以，哎，不对，9:37，我可以再打一场。来吧，盗贼，盗贼儿，可以，飞刀手儿，嗯，伐木 GOP。
隐蔽吗？啊，爱隐闪现跟隐蔽呀、啊。爱隐闪现跟隐蔽，你们觉得呢？搬出老家，同居新家到同居新家了。哦，女朋友宿舍，我在那边开过台哦。我在我老家开过台吗？狂怒者隐蔽，狂怒者超强的，真假？现在隐蔽一票，狂怒者一票，还有人吗？赶快留言。有机会 combo 磨刀有，暗影闪现一票。隐蔽一票，狂怒者一票，暗影闪现一票，还有人吗？还有人吗？要投票，速速输入聊天室。隐蔽战场好用，所以你投隐蔽哦。隐蔽两票，隐蔽两票，隐蔽两票一，隐蔽三票，隐蔽三票一，隐蔽三票二，隐蔽三票三。好，隐蔽就是这么决定了，隐蔽。嗯，十二血居，该是啊，来写烦吧，搞不好还可以打一下海盗 combo， 夺灭，夺灭，淡水二中规中矩的两费手下，哇，战客跟狼人。狼人好了，麦克斯吗？可我觉得臭牌好像比较重要。虽然我现在曲线集中很前面，可我才第八张牌，我觉得臭牌比较重要。那个盗贼会很容易缺乏抽牌的能力啊，很容易没有能力抽牌，应该这样讲。忍怒拍卖师，拍卖师太难 combo 了。拍卖师要 combo 还要等到 T9 T7， 太难 combo 了。抽牌，其实法上也可以考虑。黑铁、人血或是找地如行，鬼怪如行的鬼怪如行，我刚使用感觉很不错。不过刚刚我打了两场德鲁，两场萨满，两场圣骑。然后鬼怪入侵者是战场角，然后那两只也都需要战场。不过也代表现在前面法师的出现率已经没有那么高了。嗯，人血是四点突发，一费的四点突发感觉。嗯，鬼怪入侵好了，迪菲亚跟抽牌，头目跟飞舞刀刃。头目、啊，哦天哪、啊，你都敢来露脸？阿古斯，我现在很多小手下，迪菲亚，剔骨吧。可以，我小牌太多了，可是他们还是继续进来。死剩一张，两张，三张。我正在考虑选兵杖。科学家，老天啊！原招草者，我没有选到鱼人。护光者，我会治疗就有鬼了。法律院灵，打牌，以多为胜或是剔骨，不对，麦田魔像或是剔骨。剔骨不管，我需要抽牌。来张大怪吧，团队队长或是阿努巴，感觉是阿努巴，大怪很少，所以阿努巴的，哦哦哦哦，哦，好像没有选多张一攻的，一张而已，讨厌，我机械吗？
只有一张一攻啊，所以大哥令不考虑啊。机械看到大哥令就高潮啊，一张机械，所以这样子也不可能选指纹大师扳手。指纹大师扳手要好用的话，其实也蛮难的啦，因为你的英雄能力就跟他差不多好，然后你还要用一张牌来变成指纹大师的扳手，王牌喽，大怪啊！我应该这个手下法力消耗增加应该还好，因为我手下都很小，技师应该是魔刀友，魔刀友有点像是火球啊，我比火球难用，这张可以解大怪。而且还不用连击，多好！伪装吧，伪装吧。我是灵草凤吗？啊，这边有一个，然后这边还有一个，两个草凤，一张疾炮。疾炮之外抽牌只有六宝囤积吗？对，疾炮之外抽牌只有六宝囤积，这样不大好。哦，飞舞刀刃哦。有吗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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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没有。啊，选三张剔骨了，我也没有被刺。刺废手下有蛮多张的，一二三四五六，六张。三废有一张、两张，搞不好选一个三废垫一垫会比较好。假设我没有钱币的话，三废手下会有一定的重要性。重点是我们五费手下只有两张，这样会不会太少？这样打到后期是不是必输呢？我觉得被烈焰个一次或两次就一定输了。所以说，要么就是找想办法在对面可以烈焰之前就把对面干掉。不然就是想办法被烈焰之后不要输。那我们现在已经不能够想办法被烈焰之后不被干掉，被烈焰之后我们大概就是会被干掉，必须要接受这个事实。我们只有两个手下啊，三个手下会活过一场烈焰，他可能也算可以活过四个。所以说我们要打的是快攻啊。T7左右就要把对面干掉，快攻。伪装大师的好处是把别人变成刺客，所以伪装大师其实肯定不错。帝王眼镜蛇要好用的话，要偏后面，因为前面都在打 Temple。帝王眼镜蛇要用小怪换对面大怪，然后对面还会愿意跟你换，算是蛮有难度的。可是伪装，可以，来吧，这倒有几个两费手下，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张两费手下，外带三个剔骨，剔骨出动，驱魔很好，大家都选麦田，两费顶天。驱魔是不错啦，这是一个三费的三四代嘲讽。问题是，他不是什么时候都能出。其实可以留黑铁，黑铁是很好的四费手下。到第三轮，我们还可以再抽三张吧，所以我们不用太担心没有两费的问题。我们有十张两费手下，再卡手我就完工了。卡手，
对啊，还可以抽三张哦，到第三轮。钱币下血番，很有想法哦。OK， 我们有这个多面，多面来得很好。这一副缺背刺跟荼毒哦，没有背刺也没有荼毒。背刺跟荼毒的 tempo 都影响很大，背刺没有法力消耗，所以你会赚水晶啊。然后荼毒基本上就是跟胜利战斧没什么两样，只不过它比胜利战斧多一号，因为是你要翻刀再荼毒嘛。不过你也可以荼这种比较好的武器。不过通常进行场面，胜利战斧做的事情就只是涂你的这个而已。这样啊，这样我当然是不跟你换了、啊，所以这个要打点。进攻。哎，这个堕灭基本上就让我们掌握了这一轮场游。不过你可以想想看，如果这堕灭是一个荼毒的话，我们刚刚翻匕首专精在荼毒也可以做到一模一样的事情，而且还多一攻。传送门准备完成。这样也可以用这只啊，不过44:23好，然后直接出这只的话，没有完全使用它的战号。也可以除他，不过这样子我们的二一就会被这个召唤门给吃掉。蛮想用提骨，就换吧，就换吧。就看你可以把你的两点生命手下归到什么时候。我就不信你能归一辈子。等一下可以阿古斯提骨。或是阿古斯迪菲亚，这两个手下可以让我来有一个好的阿古斯。Oh my god， 这什么？三四，发哦。这样会被闪电风暴打爆，我就不信你有。不是吧，人品有点差，人品有点差，难道我败太多人品了吗？所以现在他手牌的优势已经起来，我场面优势也起来，所以就是遇到法师，你第七轮就是完全在赌有没有烈焰风暴，所以也没有很快，我这副 也有点不够快。其实应该下古斯啊。我的盾为阿古斯而举。没有中，我是偏向把它解掉。进攻。主要是怕他有风怒锤，风怒锤的话有点麻烦，还是把它解掉好了。如果你坚持，假设我射到的话，我就可以不要用连打。这里我就急跑了。一方面下第四个手下可能会被 TC 啊，这个该先急跑了。暗杀还可以。冲进！这样是多少伤害？3+2+3=5。我可能可以神抽剔骨。
咱们都要隐形。门已开启。暗杀。他现实了。没有替补。啊！没有中啊，就差一箭。就差那一箭。欸，可是这样子，这样理论上我如果先出这两个，然后发现，这样好像也不对，就等于说在，如果说我这两箭都中他的脸的话。我刚翻刀打他就会赢。飞刀手赞赞呢，好个飞刀手！啊，人品时刻，我会不会抽到替骨呢？没有，没有替骨。话说，哎，我还没出牌吗？水晶不够啊。我想知道，如果说我同时技攻魔刀有，好像没有同时这回事。不够。赞！我是有盗贼任务吗？没有。小德打到五啊，打到五胜。不知道小德是不是真的只能靠德鲁，什么尖牙德鲁伊啊？我想，如果说你有一堆灰级跟法伤，可能也是可以啊。可是那应该比，应该比两张尖牙德鲁伊还要再困难很多。瓦利拉，对上马法里恩，我必须保护大地。你要小心。现在这是一个三 T 股的三 T 盗贼，听起来很炫吧？OK， 钱币迪菲亚第二轮法力怨灵，然后把他 水晶卡住，很好。引优势，假设我们后面都进大牌，也会卡到我们自己的水晶。对面只换了一张牌，让头目制裁你。其实也没什么好制裁。走。射爆你的脸，哎，没射到。我射。射爆我的脸！我竟然有 counter， 竟然有人会有 counter， 可是我应该还是钱币德鲁伊啊。小人呢？阿里姆在象棋捞瓜。哎呀，没送你。这还是比钱币然后翻刀来的好吧？因为假设我把钱币用掉之后，钱币头目这个 combo 就不知道什么时候才打出来。都好烂哦！
我应该先出这张啦，因为这样反而会让我的水晶花的比较有效率。只要他有另外一个两费手下的话，他就不会被我卡到。然后等下神抽三费手下的话，就被我自己卡到。人生就是这么奇妙。好中二，蛇加灰吉哦，可能灰吉真的很不是一张很给力、很给力的牌。嗯，皮飞啊，怎么都是二二啊，二到不行，他不想这样出，是因为这样会。给我一个很好的交换。我会让他们知道，让他们都知道。翻刀会比较好，我还在考虑直接剔骨，没有什么好选项。看起来没有四费手下吗？有吗？哎呀，只要踢下去了。我踢，超多二，二到你无法自拔。所以现在看起来是 T5 是这个 T3 可能就把这个，可是也没连击到啊，各种亏。沐浴在烈焰之中。恶鱼之眼。如果现在有背刺的话，你就可以看到解决很多问题，顺便可以解决连击的问题。哇，要解，要怎么解？回击，然后撞进来，然后再用英雄能力撞这一只，感觉不错啊。只不过这有点浪费而已，所以可能会考虑说他想要下一轮再回会比较好。抽牌！哇、wow ！重点。我等一下给阿古斯，他有，我已经知道他有灰级了，哇，可以暗杀。如果刚刚再打一次脸的话，可能会比较好，因为他就会只剩14滴。可14滴我要再打两轮的脸，除非我神抽灰击。他现在有办法解这只，我很确定。拼脸哦。
可以看一下牌组吗？好，等一下看一下。你不知道你眼镜在哪兒？哦，在你电脑那里。你还没吃饭呢、欸，晚餐。要不要开灯啊？你还说什么关灯会比较容易起来？根本在骗人。你哪有起来？你在床上滚来滚去，那哪叫起来？我起来了。你现在还躺在床上，就头起来而已。而且头又躺回去了。因为我在跟你讲话，不然我早就起来了。没关不等人。上次就没关灯，是我睡到十二点。明明就是上次我没有怎么叫你，然后你明明就是因为我讲话太大声才醒来。不是。那你赶快起床！哇，对面要放弃了吗？还是假装断线？什么鬼？我认输了。什么鬼？没有挥击哦，我怎么就挥一挥啊？什么鬼？肚子太饿，要先去买宵夜。啊，对哦，忘记了。三 T， 然后十个两费手下，然后还有什么？然后蛮多四费手下，暗杀，还有什么？哦，魔刀友，暗杀魔刀友，堕灭，然后五费是佣兵。五费好像也只有两张，五费是佣兵，然后还有那个白银之手新兵吗？不对，白银之手，反正四四叫二二那个，这对手怪怪的。安安，你还有事吗？两个一费手下。认真吗？然后就只有两五费，然后只有两五费吧。然后七费是，我武器长得很像啊。七费是一张疾跑跟一个七七的战争魔像。进攻。等一下，看起来裸下。我下会装大师啊！三 T 股有十二胜的 feel 吗？就还好哎、欸。什么鬼？想赌飞刀手的二分之一哦？打我的脸呢、欸？有点嚣张。二分之一，二分之一，二分之一，二分之一。啊！没中。他不应该把武器用掉、啊，他把武器用掉，我现在会很难过。纯快攻，我懂你纯快攻了，可以了，我懂了，可以了，我懂了。我懂了，这全部都是选伤害啊，几乎，或是野兽。我包包里面有水。纯纯的快攻。这样说真的，我可能真的打不赢了。只是现在猎人有多无脑证明啊！无脑猎人，可恶！
野兽还是清掉吗？我还要疾跑，他放狗已经用掉一张了。当真有 combo， 在唬人吗？他就三张牌而已，你还扛得到？谢这个，我是这样超烂的。导游，看来得及吗？来得及吗？来我身边！这游戏能玩？这是一张冲锋。OK， 我的屁股都死到哪去了？一张屁股都没有来。Oh my god！ 帮帮忙啊，大大！这能玩吗？当真能玩？最好剩两滴哦，下一轮要怎么赢啊？我疾跑 也没有法力替补啊，所以我已经输啦、啊。太多选择了。哎，烂。烂烂的。输了。说要做一些很奇怪的举动，像是不打我脸，不用英雄能力，基本上是不可能、啊、我如果有一张治疗的话，就还有可能了。我就晚来了一轮啊，大大。我现在可以打的最高伤害是这个，不可能啊，27不可能冲的赢啊。就算我疾跑也不可能抽到好牌啊，差一轮，差一滴血，没有报到，不是考猎人。我的盾为阿古斯而举，只不过你手牌比较顺而已，那是猎人，就差一轮了。这是。我会杀死你！进攻！谢谢。我会杀死你！所以真正的解是日怒跟阿古斯哦。早点疾跑的话、啊，会不会比较好？可早点疾跑，代表我会承受比较多伤害，但回合数会减少，差一轮。瓦利拉，对上。所以刚这一副的弱点，基本上可以看出来，就这一副没有那个。除了疾跑之外，也只有一个骰须来抽牌啊，然后没有抽到剔骨的话，我们基本上是会爆炸的。OK， 基本上我刚刚第三轮的那个啊，我是不是又没有看牌？再次遗忘，是一个成长德。我需要小牌来跟剔骨combo。不要扎
哦，算了，我还是出了。